我自己在理解的时候啦，这我唔知讲大家讲会混乱。但是有时我家己咧学的时候吼，我是甲我家己讲啊吼，那看到这个瓦客啊吼，那反正台语就是我甲你讲，你听无？你若家己当作讲我甲你讲，你就会那个觉得很轻松了。那瓦客讲那是什么呢？我甲你讲，不是安尼，听无？哦，有。爱那听起来那个，为什么没有爱是直接就可以爱后面再加那一或那或那？它不是没有，好像是没有。哦，你是讲像那爱跟奈安尼就对了。各位，如果爱跟奈的话，你就不可以用爱跟 naki。听我意思？因为 naki 的话，你会用到 naki 的话，那就表示说它已经不是用现代的常用日文的用法了，它已经有点恢复以前那种文言的用法了，所以它前面都是直接加那个你要直接讲没有的那个东西，以博助词的。安尼啊，各位，你有没有发现上次我跟各位举的例子，阿斯 naki 谁改的？阿斯是明天嘛的文言用法，我也是讲阿斯 naki 谁改，不会讲说阿斯嘎 naki 谁改。那什么时候会用到这种 naki 怎么样呢？就是说，你有可能你是拿没有什么东西来做主语，然后你后面又有嘎又有ni的这种时候，你知道？你一个句子来电脑做成助词的时候，你也造成你自己的混乱，听的人混乱。所以你讲爱那几代ni，你这边正常话是不是要讲爱嘎那几代，然后你有嘛你答我给加那有没有？你会发现这个拿出来的时候。当然啦，看得懂的就是看得懂，可是你用讲的时候，你的助词会很那这种 naki 这种，其实它是 ganai 的，你要把它讲说它比较文言的用法，要这样理解也可以。但是我会跟你讲说，你必须要知道说那个 naki 跟 nai 它原来的那种，哪一个先哪一个后，然后它们相互间是什么关系啦？你不要像我以前在背的时候是背说哦 naki 的是 nai 啦，那结果为什么你讲唔知啊那个？那后面才在背那什么什么 naku nai 啦，什么 naku te 啦，什么背甲艰苦到要死啊呢？那因为我自己也碰过这些东西，所以跟各位讲，你直接把那个 nai 这个东西，甚至所有的形容词都直接把它当成是不断变化的 ku 那种东西变出来的，你就很好理解了。好，那我问你啊，哀戴嘛，对不对？哀戴，那我想见你，哀戴这个字的推形怎么讲？哀戴，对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你马上就会？为什么我不用在那个什么一的部分再讲一次？你直接拿不断变化的库拿去下去变就好了。唯一有一个不一样，就是它的否定型不是咖，它的否定型不是咖啦，因为那不断变化的原型是咖、k、哭、k、扣嘛，对吧？我跟你讲，那个形容词的原型是哭嘛，那你可能第一个反应就是说，哦，那第一变化是咖，不是，第一变化嘛是哭。那原因是因为它变成否定的时候，它没有，它后面少加一个哇了。你听我？比方说，卡纳西库瓦奈，卡纳西库瓦奈的话，音变才会变卡纳西卡奈的。对，那卡纳西库瓦奈有那种卡纳西就是悲伤的意思。那卡纳西库瓦奈有没有这种字？有，他在告诉你什么？我才没有在悲伤的，而不是悲伤的意思。听我意思无？因为加迄个哇吼，会互给规个迄个语感拢变去。为什么？哇是的意思啊，悲伤是没有的，跟悲伤没有，你有等于类情况吗？听我无安怎，我才无咧安怎的，是无共款的。那好，如果我们再举一反三再回来，那如果讲卡纳西卡奈呢？不要悲伤。不要悲伤。不是，卡纳西卡奈就是我才没有在悲伤，因为它是卡纳西库瓦奈的一变。对，那所以说正常的形容词的变化是库奈，因为不会哇，听有无？比方说，亚萨西
亚萨系的否定型，你觉得会怎么样讲？对，亚萨系可爱。对，那个怎么说？如果是亚萨西看奈，哼，跟温柔一口小，那种感觉。无啦，拜托，告诉你，哦，一种温柔，一种无啦的时候，你才会用这种讲法。因为现在日文里面真的有那种亚萨西可奈，那通常亚萨西可奈后面都会加一个有，亚萨西可奈有，无啦，对无，喝这会刚称那种讲法。哦，所以说跟各位讲哦，再三跟各位讲，助词真的很重要。第一个，它会让你看得清楚文章的前后关系；第二个，那一种讲日文的时候才会出现的语感，你必须要用这种助词下去抓。那你可能会讲说啊，可是蔡长，日文毕竟跟咱们不赶快，也逻辑跟咱们不赶快，我们真的会助词就可以抓到它的语感吗？那我要跟你讲啊。当然，日文的逻辑跟我不一样，但是我还是要让你比较积极的去想，就是说啊，人还是赶快是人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说，如果你可以理解那种日文他们的逻辑为什么要这样讲的时候，你还是可以跟他们同感呐。安尼讲较紧呐，只是讲一种话，咱台语是用安尼来讲，因是用另外一种方式安尼来讲。那你在演化的那个语言逻辑不同款，所以讲你感觉讲就安尼。一般较早。包括现在日本语教育啊，今天早上9点半好。各位知道日本语教育这种有一种专门科系叫日本语教育，知道吗？那其实啊，就是说有很多的评鉴，什么大家那么评鉴啊？评鉴啊，有早期是这样，就是日本文学的两条款料，哦，已经把去各科评鉴，从这个往上掉来这样，因为我这是什么历史人类学，你知道？但是我摕是文学博士啦，日文嘛无必要较来啊，我讲较紧的，因为大家拢伫咧读什么古世纪啦，什么源氏物语啦，阮那种阮那去路的，甲遐东北遐市区啊白讲话，你感觉倒一个日文较来？当然嘛是讲，迄也是看人啊，无一定啊，只是讲，如果你双方你两种学问的方式你都很认真去做的话，我会讲说我们这种绝对是不会差你啊。可是他们就会讲说啊，因为我们学的就是日文啊，就是要文学怎么样怎样。之前离谱到什么时候？离谱到什么状态？你知道吗？语学的在排斥文学的，语言学在排斥文学，你知影？伊讲你读的拢是啥物？迄个文学名著啦，安那，咱后是学的是语言啦，所以讲咱爱学讲这家安怎用啦，我安怎用啦，吼，啥物迄个啥物上颚突破音啦，啥物，迄个阴道发音啊，声道发音啦，吼。比还什么离离口口遐有无？那时候其实我还在学校的时候，我对这种评鉴的方式我非常毒辣。为什么？因为我那时候直接就跟评审委员讲说啊，我们台湾大学的日文系啊，培养出去，如果他真的学以致用的话，他有70%的到80%的，他是要进到日商公司去的。伊唔是要去做语言学家的啦。你台湾人，你用语言学的方法，你去学日文就对啊。你学会赢日本啊？讲起来上紧的啦，伫日本的大学，然后日本人啊吼，讲用语言学咧学台语就对啊，伊会赢你哦。你往哪学台语语言学就对啊？甲你行骹拄好尔，对不？你不能因为你自己学这种东西，然后你都安尼哦，讲什么语言学上会不会？你讲个实在，若是讲你用这种方针培养出去的囡仔就对啊。你200个内底，敢有一个后壁有法度去日本读册？去读那个语言学，佮读有的哦，敢有？你是安尼咧用的吗？你剩的这70%后壁要去日商的囡仔要安怎？为什么我有那个就是把握这样讲？各位知道台湾有很多日商公司嘛？那也很多都是做那种精密机械的。你觉得他们是找工科的比较多，还是日文系毕业比较多？你们觉得工科对不对？我问你一个问题，一个囡仔是厉害就对了啦。你是要介意学晓恁公司的机械较紧，还是介意日文会晓较紧？介意机械较紧。对啊，我讲一个上紧的啦，你日文无学一下3年2年的，较无会起来，对吧？家己是安尼啦，你工科毕业的，你读甲工学博士就对啦。歹势的，阮兜的公司的迄个机器啊吼，你也是袂晓用，你也是顶好啦。你知影？你可能较有另外一寡 sense 尔，你嘛是袂晓用啊！这台机器你也毋捌用过，这台机器敢阮兜有尔，吓啊。那
所以说在这种考量之下，其实有很多那种园区的人，他们是用日文系的人来做这种工科的那种事情。哎，讲起来做表的啦，为什么你知影？伊拢拄开始啊吼，叫日本的工程师来，啊，台湾嘛工程师也请你去做翻译，你知影？啊，拄开始就要翻译，啊，伊就感觉讲吼，啊，你看了5年的猪走路了吼，应该没吃过猪肉也要会了嘛，对吧？啊，尾手也感觉讲对日本叫迄个工程师来介贵啊，对无？啊，搁爱负担食青山话无？哦，你看这久你买晓啦吼，啊，好啦，就你用啦，就你看你做工程师啦。哦，啊袂晓，你就反正会晓日文，你打电话问日本的工程师安就好了，安尼 cost down 这样子啊。所以说，如果你知道那种业界的现实的时候，你当一个老师的，你会怎么想？我一定要培养这囡仔，你上过你基本，你一定会晓用。你考的时候，什么1级3位，我跟你讲啊。像如果说我们日文专科的啦，去到那个公司，对不对？1级是安尼啦，必备入门那一年啦，1级看到了，无代表你要讲啦，叫来面试的才决定啦。啊，1级摕到啊，不要讲的一堆的啦，哦，一堆的。那我也不要说什么是现在日文学界的那种方针错误还是怎么样，但是我可以影响的，包括说跟各位在那边分享，我也是一样的方针啊，就是最少我可以影响得到我卖手机，加一种赛，你知道？那而且我那时候还体验到一件事情，就是说，今天各位你日文还不太会嘛，甚至如果还没来上课之前，完全不会日文，但是你去过日本，而且自助旅行，你会不会做那种反人起来的代志？一定会啦，免好笑啦，你也不是日本人啊，你嘛对日本生活过，做啥物代志反人起来你哪知？你唔知嘛，对无？但是你去，你做一件代志反人起来呢，结果人甲你讲话，看你日文就袂晓安尼，人会哪想？啊算啦，这日本人凊彩，对不？就我们台湾人比较做什么事情呢？反人起来。啊？行李箱拖到榻榻米上面。行李箱拖到榻榻米上面，啊，条拖，你哪看那堵人安尼有无？结果一堆人讲来讲过来不会安尼，你心里面怎么想？啊，凊彩啦，反正你们看过来榻榻米，凊彩。迄个人若讲台语的，家己娘超工的啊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好，那你想想看，一个日文系里面如果没有教文化的，没有教社会的，没有教法律，没有教他们什么东西的，你日文会不会？会。你去了以后，你会不会把行李箱拖到榻榻米上？一定会。啊，拖上去榻榻米上啊，伊感觉你是外国人啊，你搁甲伊学一遍 master 呢？哦，你要讲日文，干你跳工的。啊，这款囡仔若教出来，你要安怎去日本的？所以说，那是我大概之前大概2008年、2009年的时候，我实际还待在学校遇到的这件事情。那后来这几年来，台湾日文学界有一点，就是之前那种方针培养出来的囡仔出来了，知道？出来的社会啊，啊，留去食就小轻啊，所以现在有点开始在回修回来了。那我也老实讲啊，因为虽然有在直播，但是帮我就是弄进去实践的这一边，这个老师他们是文学的。那文学的其实还好，因为你知道吗？因为文学这种东西，毕竟文学作品你现在嘛是人生嘛是什么？只是讲因看的物件是迄种文字的遐物件安尼，他们还不至于说从语学讲哦，甲你培养这什么上颚突破音啊，那什么挖沟叫个样。所以各位也是一样哦，你千万不要被所谓的文法书去欺骗。我是在讲的欺骗。你若去背文法，你就是叫怪的，真的。你若去背文法，就是叫怪的。为什么？你即摆你要读一个迄个深的迄个对吧？外文的对吧？当然，你的优势就是讲你是成人啦，你有基础的逻辑能力啊。啊，一个文法，一个用法啦吼，你若不是用你家己的逻辑落去理解讲你是安要安怎用的就对啊，迄绝对不是迄物件。迄绝对讲的时阵，你会想足久的。因为你也去想着讲啊吼，我去背文法书，迄个时阵讲读中文，我若要讲一句话，就伊的日文是安怎？我伊的日文有一个公式啊，我就甲背一个安尼对啊。没有，那个要听你讲话的日本帅哥啊，已经等到不耐烦，开始挖鼻屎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那个东西，如果你最重要的还是你要理解他们的那种逻辑思考。那最好的例子就是那个动词、五段动词跟那个形容词的那种语尾的那种重合。那个真的，你去外面看任何一本文法书，没人在写。那是不是代表我可以出一本这种文法书？
我啊，我逐礼拜拢个上恁的课啊，我负担足大啊，无时间去消息。恁爱较鼓舞我的意志一下，你知无？我后礼拜我会刮20箱啊控抓水啊，我看一刮钱啊控抓水啊，啊大家知影安怎做啊吼。对，控抓水。对，控抓水。好，我来讲，那个最后啊吼，那个你们有上过社，你们有参加过社团吗？有嘛吼，有一些社团就最后要离开的时候，在团呼节嘛，对吧？团呼。对啊，对啊。啊，你知影咱的迄个团呼是啥物无？即摆佫有直播嘛？好，来我来讲，迄个咱的团呼啊吼，就是安尼啦。有那么难吗？陈培伦。哦，啊，迄个了咱就下课安尼。哦，来，我算1、2、3啦，好来，1、2、3来。有那么难吗？陈培伦。袂使，恁的陈培伦不够大声。哎呀，爱老帮忙听着袂使。来个一个，1、2、3。有那么难吗？陈培伦。好，下课。队长，要可以请教2个问题吗？第一个就是刚刚那个南哥问的那一句啊，那个意为什么后面是用 dewa 那不直接把它动词变化成